艾琳老师啊，你敢挑战说出所有带一字的成语吗？一天天的哪来这些挑战的？你肯定不会耶。老师要没两把刷子啊，还真对付不了你们呢。开始给我听好了啊，一朝一夕，一心一意，一分一厘，一点一滴，一字一句，一杯一喜，一线生机，一席之地，一鼓作气，一览无余，一望无际，一日千里，一来二去，一劳永逸，一臂之力，一百万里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厉害啊老师啊，我来。一败涂地，一贫如洗，一病不起，一命归西，一十八般武艺，一十八般兵器，一十八层地狱。老师啊，继续，该你了。该我呢？一言一行，一举一动，一笑倾城，一见钟情，一计书生，一呼百应，一口咬定，一脉相承，一举成名，一意孤行，一腹之勇，一事无成，一窍不通，一动不动，一本正经，一言九鼎，一言为敬，一干二净，一气呵成。一个巴掌拍不响，一个萝卜一个坑。移不下去了吧，老师？祝你一路顺风。小样，一唱一和，一丘之貉，一路货色，一针见血，一语道破，一拍即合，一举两得，一腔热血，一波三折，一分耕耘，一分收获，一掷千金，一刻千金，一字千金，一落千金。老师啊，你金子可真不少啊！还有啥？继续啊！一鸣惊人，一锤定音，一视同仁，一帆风顺，一家老小，一石二鸟，一箭双雕，一了百了，一笔勾销，一毛不拔，一念之差，一丝不挂，一统天下。还有什么一字开头的成语？评论区一决高下，老师会一一回复哦。